我和姐姐是双生子，在众人眼里，我们从出生开始就在较劲，连娘亲都说我们是天生不对付。随着我们渐渐长大，我们都深知在一个领域只能有一个最强的人，所以刻意避开彼此的锋芒。姐姐文章写不过我，便开始钻研兵书，我自幼体弱，武功敌不过姐姐，便学着算计人心。直到及笄那天，宫里头来了赏赐，一只是皇后娘娘的双头凤钗，一只是贵妃娘娘的金丝蝶舞簪。两位娘娘并未指明说赐给谁，宫里来的内侍也只是说叫我们挑选。我和姐姐对视一眼，心下了然。皇后娘娘膝下有三皇子，是嫡；贵妃娘娘生养了大皇子，是长。差事定情物，三是迎妻礼。不过既然是挑着吉吉日送来的，那就还有缓和的余地。今天不过是上位者给我们的预示罢了。爹爹在朝中根基深厚，权柄过剩，家里必定有一个女儿要入宫。看样子现在皇家是两个都想要。我看着案盘上的两只珠宝，悄悄拧着帕子，到底应该怎么选呢？选了等于默认归宿，拒收又是大不敬。我们两个并着肩，姐姐轻轻扯了扯我的袖子，我立刻就懂了。我替姐姐先上前一步，摸摸这个，又瞧瞧那个，像极了没见过世面，两个都喜欢难以取舍的模样。我把他们俩一左一右戴好，俏生生地问姐姐：“姐姐，小花戴着好看吗？”姐姐把它们全都扯下来，怒不可遏。柳如画，东西是送给整个相府的，你妆奁里珠宝首饰够多了，就非要与我抢这两只吗？我瞬间柔弱委屈起来。姐姐平日里舞刀弄枪，妹妹还以为姐姐当时不爱装扮的，都是难得的宝物，给了姐姐也是可惜。妹妹就想着你，想你想的都是太多，就你那身子，你不怕压得抬不起头来，穿金戴银也要有那福气才行。别刚走过两步就累昏了。我爹这个人适时出现，把一个偏心的老父亲刻画的淋漓尽致，够了。知道你妹妹身子不好，你还与她说这种重话，你这个姐姐是怎么当的？接着我爹把东西从姐姐手里抢过来塞给我，然后疾言厉色地对姐姐呵斥：“你有一句话说的对，赏赐是给相府的，本相才是相府的主人，大好的日子不许再欺负你妹妹。”我面上委屈可怜，心里乐开了花，来啊来啊，都是我的，有本事就把两个皇子一起嫁给我，我不嫌多啊。这件事情传到宫里，听说皇后娘娘气得摔了一整套茶具，贵妃娘娘破口大骂，说我们两个都是贪心不足的蠢货。我喝着姐姐炖的补汤，满足地眯起眼睛，蠢货，哎呀，多么可爱的称谓。然而即使气成这样，两位娘娘也没有放弃儿子的终身大事。3月3女儿节，我和姐姐应召进宫赏桃花，说得好听，只怕我们才是那枝头上带赏的桃花呢。不过没关系，他们出什么招我并不在意，因为本来抢金簪这一出也不是闹给他们看的，只是一再向皇上表明，我们柳家绝对没有参与争宠的心思。两位娘娘争斗多年，都恨不得先下手为强，可礼物居然由同一个人同时送到相府，来的又偏偏是陛下身边的内侍，圣上这是摆明了要坐山观虎斗，更是想看我们柳府的态度。柳家女注定是要归属皇家没错，所以皇后和贵妃才都希望是自己这方得到柳家支持。但是站在皇上的角度来看，他老人家却未必愿意两个儿子以姻亲和当朝权臣相佐，不然陛下一纸婚书早就赐下来了，哪里还用得着两位娘娘又是积极赐礼，又是佳节赏花这般费心试探。果然，入宫那日，领路的宫女只把我们带到一方小亭子旁便退下了。毫不意外，亭子里正是大殿下和三殿下，看来是都不肯给对方独处的机会，以致狭路相逢。他们拿着一幅题画师的卷轴在讨论些什么，发现我们走近，声音陡然增大，每句话都意有所指。皇兄，传闻这卷轴价值千金，你说是这上头的诗更好，还是这话更妙呢？大皇子重重叹气，这诗虽好，但意境太刚强了些，实在叫人喜欢不起来。还是这话更美。他还敢嫌弃我姐姐把握不住，就承认自己没能耐。他的喜欢值几个钱，故作高深的以物喻人，觉得自己很幽默吗？写文章时不见他有如此巧思。三皇子也上赶着讨嫌，此言差矣。这话虽美，到底单薄了些，我无福消受，还是这诗更有韵味。姐姐声音虽小，却一字不落传进我的耳朵。不过赏她口饭吃，还真点上菜了，也不怕撑死。我听见姐姐握拳的指节咯咯作响，如果不是顾及身份，今天这俩兄弟没一个能站着的。我按住姐姐的手，示意她稍安勿躁，反正不会有结果的事，何必浪费那么多心力，赶快脱身就是了。玩暗语多没意思，我非帮你们挑明了说，毕竟我是多么天真无邪不做作，从来不会遮遮掩掩。我及时出声，直勾勾盯着三皇子，眼泪一颗颗落下来。幼时与殿下相交，如画感念至今，原来不过一厢情愿罢了。如画纵然福薄，何至于被殿下厌恶至此？其实我们也只在7岁时见过一面。三皇子万万想不到，我竟然对他一往情深。他对我们姐妹俩未必有男女之情，只是要挑一个有分量的妻子，两相权衡。他选了姐姐。刚过了抢金簪的事，所有人都觉得我和姐姐不睦。他刚才踩我的面子，也不过是想讨姐姐欢心，可他现在一定悔不当初，认为如果他不多此一举，原本是可以通过我跟刘府建立联系的。如画妹妹，我绝没有轻侮之意。如画并非恬不知耻，竟然被殿下不喜，还有何颜面留在这里？女婢，我拉着姐姐掩面而去，出宫门进了马车里。姐姐替我仔细擦着脸上的泪痕。你也是，何必为了这种人做戏哭闹？我就着茶顺下药丸，反问道：有效又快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再留下去听他们胡扯，你就忍不住要打人了。莫非姐姐是嫌我这做派给你丢人了？姐姐微嗔瞪我一眼，上兵伐谋，只要能达到目的，示弱不过是手段而已，有什么丢人的？我是怕你哭坏了心肺，我又不是今天才病的，要死早死了，这辈子要比命长是比不过你，别瞎操心了，该仔细想想婚事。姐姐瞧着我，不由叹气，是啊，现在圣上还愿意给爹爹3分薄面，等了一纸婚书下来，可就由不得我们选了，总归脱离不了皇家，还要消弭圣上的猜忌。虽然陛下皇子众多，可是又能怎么选呢？回家后，我便称病卧床不起，叫荣春放出消息，说我因被三殿下出言侮辱，伤心郁结，以致病发，简直危在旦夕。陛下斥他轻浮不端，罚俸3月。皇后娘娘也为此斥责三殿下，当然不是因为我一个臣女受辱，
而是怨他白白错失大好良机。我靠在贵妃榻上晒太阳，看着姐姐在庭院中挥舞双刀，心里这点气总算顺下去。如果这个时候刚好有一位皇子和我八字相合，能令我转危为安，那么就算再不般配，陛下也会赐婚的吧。骚刃挥舞的风声霎时停住。什么叫不般配？你想选谁？11皇子段无奇。只听双刀落地，姐姐一个箭步冲上来，你没睡醒吧？姐姐一个箭步冲上来，你没睡醒吧？段无奇，他才9岁，我没理会他的大惊小怪，伸了个懒腰。9岁怎么了？女大3抱金砖，正好我们俩能一人抱1块都不用抢了。姐姐把库房的钥匙塞给我，言辞恳切，你要几块金砖，姐姐都能给你。放过段无奇吧，他还是个孩子。众位皇子之中，段无奇出身最低，生母早亡，年岁又小，我选这么一个人做夫婿，陛下应该是乐见其成的。见我久久不答话，姐姐急了，如画，你不许胡闹，那是你的一辈子，就算要向陛下表忠心，你避嫌避的也太过了。不全为了这个，那孩子心性不错，多年来被圣上冷落，无人照管，也是可怜。我们互相做个依靠，日子总能过好。剩下几个没有正妃的皇子，要么呆得要命，要么一堆一堆的侧妃，要么见天的蹦高作死，生怕显不出来他似的。我还就看着几个孩子顺眼些，这些孩子里，段无奇已经算最大的。我握住姐姐的手，你知道的，我做了决定就从不反悔。倒是你有什么打算？倒是你有什么打算？也就段无硕那个呆瓜勉强能入眼，笨就笨一点吧。一辈子的事，我可不想和一个满腹算计的家伙相看两厌。他说这话时罕见的脸红了，这哪是入眼，他不是入心了吧？为了臭男人跟我藏心眼，呸！五皇子段无硕，他的母妃是齐国公主，而一个拥有别国血统的皇子，绝不可能登上大位。做到这份上，表意也够清楚了。圣上的确极其谨慎，却不是疑心深重之人。往后他对爹爹，对整个相府只会更加信任。皇恩浩荡，5月底，我和姐姐同日嫁入皇家，当日婚礼场面之大，后来过了10几年被人提起，依旧津津乐道。这一天繁琐的议程让我很不好受，偏偏皇家规矩多，不说喝药了，连饭都没顾得上吃一口。我就这么等着我的小夫君来掀盖头，喜怕被掀起一个小角。段无奇歪着头偷看我，见我苍白着一张脸，他吓了一下，把盖头扯下来，我几乎以为他怕的下一刻就会哭出来，结果他哒哒哒小跑着给我倒了一杯茶，仔细吹一吹才递给我，安慰道：姐姐别害怕，我娶了你，你的病就会好了。我为达目的编出的借口，只有眼前这孩子相信的彻底。于是我接过茶，抿了一口，用另一只手揉了揉他的脸，你也别怕，我嫁给你就不会再有人欺负你，我嫁给你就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。段无奇的生母曾是皇后娘娘身边的婢女，可惜一夜皇恩后便没了下文，只余下段无奇这么个小可怜。在拜高踩低的皇宫里，一个身份低微的皇子不受皇上重视，又被皇后厌弃，可想而知日子不会太好过，该变一变了。我选的人不能受委屈。翌日依礼拜谒皇后，段无硕和姐姐被工人规规矩矩迎进去，我和段无奇晚来一刻，就被以不敬为由罚跪在殿门前。这是我早就预料到的，毕竟我3番2次拒绝他的示好，还给他儿子扣上一大口黑锅，然后转头就嫁给了他最瞧不上的皇子。这要是他忍得住，就枉费了执掌后宫这么多年积攒的傲慢。我并不辩驳，带着段无奇挑了日头最毒的地方跪着，仔细估算着时间，在姐姐能忍得住不出来救我的范围里，在我身体承受不住之前，上演了一场好戏。我遮住段无奇的眼睛，低声说了句别怕，然后咬破藏在牙里的血囊，这一口假血喷出来，我那彪悍姐姐在后宫哭天抢地，我那狐狸老爹在殿前泪洒朝堂。从此我再没去皇后跟前占过规矩。谁叫我如此孱弱不争气？在这场还未明了的争宠战争中，段无硕理所当然成了第一个出局者。皇上赐了他蔡邑，封地册为宁亲王，令至灵州，择日出发前往灵州。名字好听，却并非人杰地灵的好地方。他靠近边境，近年还在闹灾，终日封杀。段无硕此去灵州，姐姐自然也要离开。走之前，他特意领着段无硕来见我，一进门就张开臂膀，如画，快过来给姐姐抱抱，用你的鼻涕眼泪呼姐姐一身，不丢人。我立刻把眼泪憋回去，带着你的臭男人快走，不送了。姐姐对着段无硕撤了撤手，调笑道：臭男人，听见没有？你站远些，熏着我妹妹了。段无硕的回答掷地有声，好。他那样高兴，仿佛姐姐说的不是略带嫌弃的命令，而是最甜蜜的情话。我不理解他顶着这么好看一张脸，怎么笑起来憨得跟长寿一样。长寿是我和姐姐小时候养的大狗狗。姐姐扶我到镜子前面，剃我晚发，如画，好好吃饭，好好喝药，好好睡觉，下次我见到你，你要比现在胖10斤才行。我姐姐就这么被一个傻小子拐走了。我百无聊赖，于是把心思放在了段无奇身上。我教他写诗作文，教他为人处事，教他我会的一切。这孩子嘴甜，追着我姐姐喊个不停。我知道这于理不合，难免会落人话柄，却也没阻止他。他叫我姐姐，就像我在叫另一个人，这感觉还不错。姐姐，你是在担心吴嫂嫂吗？听说他们已经到了灵州。哦，正在救灾呢。我有一下没一下的磕着藤条，漫不经心道：救灾最需要什么？钱。我姐姐最不缺的是什么？就是钱。我才不担心她呢。段无奇拿着毛笔，头顶下巴，小大人似的看着我发愁。那你为什么最近闷闷不乐的？我想他了。我把藤条竖起来吓唬他，别打岔，好好写。今天我要是看不见你这篇文章写出后续来，小心我打你哦。一晃半年多，我和姐姐只能依靠书信来往。姐姐又来信了，说旱灾事宜已经处理完善，但推行农业新政却极其不顺。他明明给了百姓足够的钱财，粮食新政也已经明令小于各户，可地里的产收却越来越少，大把大把的银钱投进去，活像是填了无底洞。傻姐姐，这和行军打仗不一样，可不是只要粮草充足，军饷丰厚，军纪严明，将士就能做到令行禁止的。我把段无奇叫来，把信给他看，耐心问他，你看问题出在哪里？毕竟还是孩子。他皱着眉头看了半天，最后向我作揖：无奇愿意学，姐姐教我。无奇愿意学，
姐姐教我，世人都有贪惰之心，贪心不足，灾情时慷慨解囊，灾民会当你是天上下来菩萨，可一旦温饱得到解决，还是只会一味撒钱，他们就会当你是冤大头了。段无奇仔细听着，理解起来还是有点吃力。我端起量好的药喝下去，就像这碗药，如果我有了健康的体魄，还会忍着苦喝药吗？那些边民也一样，既然每月都有了钱粮保障，谁还愿意每天劳作呢？姐姐财大气粗，从不觉得花钱是什么难事，却不知人心这个坑，若是用钱来砸，那是怎么都填不满的。我给姐姐回信了，她洋洋洒洒吐槽了3页纸，我只回了一句话：抱薪救火，何有止乎？姐姐听了我的话，开始大刀阔斧整治农业，收获颇丰。今天段无奇从上书房回来，迫不及待向我邀功。姐姐，我用你教我的道理来答先生的策论，便倒了9颗，先生还夸我呢。我瞧着他脸脏兮兮的，身上也有伤，怎么回事？他几次张口想说些什么，却也知道我不喜他对我撒谎。没事，被9哥推了一把，不疼，手伸过来。段无奇磨磨蹭蹭伸手，我没有心疼安慰，而是拿起了藤条。今天姐姐再教你一条道理，藤条落下去，第1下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；第2下没能力全身而退，就要学会藏拙，而非争一时之长短；第3下既然已经崭露头角，就应该硬气到底，别让人觉得你软弱可欺。段无奇没求饶，也不知道躲，举着双手跟我打，无声的掉着小金豆豆，我没敢使劲打，第2下就泄了气。他这么一哭，我简直觉得那第3下抽到我心尖上了。算了，下次还是换一种方式。小孩哭着怪可怜的，现在哄他有被严实之危，不哄我心里还挺难受。我正纠结着，他一下扑进我怀里，无奇会听话。姐姐，别生我气了。我还是心软，揉着他的发顶。你既然有本事，就应该找到合适的时机，好被值得的人看见，这才是你的本事。这几年，姐姐不常回京，回来也只待上几日，但是每年回来必先去无相寺上香祈愿，3跪9拜，虔诚无比。我恼他心中只想着鬼神之说，把塑像看得比我都重要。姐姐对我的牢骚嗤之以鼻，你懂什么叫信仰？年复一年，我和姐姐在一起的时光始终少之又少。段无奇长到了15岁，终于被允许上朝参与政事，蛰伏多年，他的性子已然变得沉稳，不再是当初挨了打趴在我怀里哭的小豆丁。有言观音上见时有犯天威，皇上震怒，气急之下谕令杖杀，被段无奇当堂劝止。言官当然是不能死的，说白了，皇上发完火以后，也等着有眼力劲儿的人来劝。本以为这个他从来懒得多看一眼的儿子，无非就是摆出来祖宗遗训、规矩体统那一套叽叽喳喳。他没想到的是，段无奇却说出了另一种理由：夫以天下之政，四海之众得失利病，粹于一官使言之，其为任意众矣。父皇今日杀一人，觉得是天下欲见者之心。言官的言字自此名存实亡，人欲自见其行，必自明镜；君欲自知其过，必待忠臣。父皇英明，自有决断。陛下在殿上重新审视了段无奇一番，最后指着他，由衷赞了我爹一句：朕这个儿子，倒像是你年轻的时候该谢你女儿，她可比咱们眼光都强。那天以后，陛下开始着手历练段无奇，教派的差事也越来越多。我那小夫君不只会耍嘴皮子，办差更是利落，夙夜辛苦，终于得了陛下亲眼加封于亲王，威望与日俱增。不过他这点风光不算什么，在后来的史书上，那1年琢磨最多的是我姐姐。康平30年，敌国来犯，守城将领未死投敌，而最后力挽狂澜，带领众将士守土反击，却敌百里的就是我那威武又迷人的姐姐。嗨嗨，虽然不愿意承认，但确实还有我那韩姐夫一份功劳。在京城听到这个消息时，我仿佛能听见远方他的战衣猎猎作响，那是他自由的朝向，也是我遥不可及的展望。他要做天上的鹰，我便做翱翔的凤，不管未来如何，我和姐姐总要同路。我朝兵力积弱，已经多少年没有过这样一次大胜，圣上大悦，封了姐姐做开朝以来唯一一个女将军。姐姐受封，圣上的赏赐如填海般送到我这里，甚至盖过了姐姐这个正主。他怕恩宠太过，让姐姐夫妻2人生出了不该有的心思，又怕过分薄待，会让这个原本就不受宠的皇子心生怨怼，于是只能额外厚赏姐姐的家人。我爹已经是位极人臣，所以只好从我这个儿媳下手。其实我觉得古往今来的皇帝都病得不轻，他们总是希望自己的儿子们既要争强好胜，又要兄友弟恭，不仅纯孝亲近，还要恪守君臣之别，既有治国的雄才伟略，同时又对皇位毫无觊觎之心。这样的儿子有一个都难，更何况他10几个儿子还都长得不是一个心眼儿。有时候我真怀疑，就陛下这种状态而言，他到底是在悬储还是在养蛊？可不管怎么说，陛下肯托付边疆，这份信任已是难得。我们柳家死忠社稷，他愿意给予兵权，这便是明君与忠臣之间最好的回应。陛下肯托付边疆，这份信任已是难得。我们柳家死忠社稷，他愿意给予兵权，这便是明君与忠臣之间最好的回应。而这份恩宠，在皇后娘娘看来，就是越来越大的威胁。她在我这吃过不少亏，姐姐那里她又实在鞭长莫及，插不上手，就把目标对准了段无奇。皇上的千秋宴上，或许是因为于亲王大明最近风头正盛，席间不断有人来恭维敬酒，段无奇不胜酒力，下场更衣久久未归。我心下一紧，悄悄叫荣春去打探。他回来时脸色煞白，冲我摇头，我知道晚了。果然，紧接着就有人慌慌张张来报，说于亲王在凤仪宫侧殿欲行不轨，逼杀人命，宫里的下人都受过训练，陛下千秋寿诞，王公贵族齐聚贺礼，即使是天大的缘由，也不该在这种场合公之于众，何况是如此丑事。我看着那跪伏在地瑟瑟发抖的工人，是谁能指使他如此不要命的喧哗？自然是这后宫之主。我对判下微微做了个手势，他便在我们一众人去侧殿时趁乱退下。判下是爹给我的死士，有功夫也够机敏。
他知道该怎么去查我们。到时段无极神情恍惚，衣衫不整，他旁边是个眼熟的宫女，满头是血，已经气绝身亡。据刚才那个下人的证词，他目睹段无极意图逼迫这个小宫女苟且，那宫女烈性不从，撞柱而亡。我仔细分辨才看出那宫女是皇后身边的侍婢。其父虽然官职微小，但他也是确确实实的官生子。这件事情可大可小，关键就在于事情出在皇帝陛下的寿宴上，自己的儿子做出这种荒唐事，又被有心人当着百官士于人前，陛下焉能不怒？陛下一脚将段无极踹倒，大骂不止。皇后假意拦阻，好一副慈母做派。段无极终于清醒过来，知道现在多说无益，只能不断喊冤。千头万绪之间，潘夏隐在殿门旁，用口型对我说了2个词：宫女有孕。我立刻下跪，挡在段无极身前，泪流不止。殿下，妾求您了，您就认了吧，无论陛下如何处置，妾都陪着您。求您认罪吧，咱们以后好好过安生日子，再不想别的了。求您认了吧。此话一出，不仅皇上停住了动作，连皇后脸色也不好了。我帮着段无极拒不认罪是一回事，我劝他认罪又是另外一回事，而我求他认罪，这就耐人寻味了。段无极怔怔看着我，随即下定决心，俯身叩首，儿臣领罪，无可辩言。即使不知缘由，段无极仍然信任我，毫无保留。陛下扫视着我俩，由盛怒转为狐疑。人就是这般，你高声叫屈时，他因你弃词狡辩；你痛快承认时，他又怕你另有缘由，总要做出与事实不符的判断，才能显出他英明果决，俯瞰一切。皇上厉声道：“于王妃，你可知这是什么罪名？”我置若罔闻，只顾得拉住皇后的衣摆，卑微如斯。皇后娘娘无期已经认罪，事已至此，就请您发落吧。此情此景，谁看了不说一句？我这是打落牙齿和血吞。皇后是龇牙不成反被咬，偏偏又做贼心虚，抬手就给了我一个巴掌，急忙撇清，放肆！你夫君做出如此龌龊事，你也敢来攀扯本宫？段无极急了，忍不住顶撞，言语间却已经领悟到了我的意图。儿臣已然认罪，如何处置悉听尊便。皇后娘娘何苦为难内子？我捂着脸，半抬起头，胆小无辜又纯良。儿臣以为此事分属后宫，自当由中宫之主决断，不知母后何以动怒。皇后娘娘还没说出个所以然来，我就先昏了过去。这次不是装的，事发突然，我没顾得上吃药，身体吃不消了。此番劳心乱神，哭喊求情，对我来说简直算是体力活。再加上皇后娘娘这一掌，打得我眼前发黑，实在是没撑住。该死，怎么这样不争气？这种局面本应该趁热打铁的。我落入一个温暖的怀抱，他没再喊我姐姐，如画。他没再喊我姐姐，如画。段无极，路已经铺好了，你应该不会让我失望的吧？我在段无极的怀抱里悠悠转醒时，殿内的气氛已然不同。皇上坐在主位上，脸色沉得能滴出水；皇后站在一旁，手指绞着帕子，眼神闪烁不定。殿外传来脚步声，是荣春领着太医匆匆赶来，身后还跟着几个面生的侍卫。看服饰，竟是陛下身边的暗卫。醒了就好。皇上的声音褪去暴怒，添了几分审视。于王妃，你劝无极认罪，又拉着皇后求处置，到底何意？我撑着段无极的手臂坐起，故意露出苍白面容，声音微弱却清晰。陛下容禀，无极衣衫不整，宫女已亡，百口莫辩，妾劝他先认过错，方能保他性命。我目光扫过地上尸体，话锋一转，但妾昏过去前，听见荣春说那宫女发髻间有枚玉簪，妾前几日给皇后请安时，见娘娘掌式嬷嬷戴过。皇后猛地抬头，你胡说，本宫宫中之物怎会在宫女身上？妾不敢确定，许是记错了。我垂眼做惶恐状，当时心慌意乱，又被娘娘打晕，脑子实在不清醒。皇上未理会皇后辩解，对暗卫吩咐查宫女身份及事务来源，务必查清。皇上未理会皇后辩解，对暗卫吩咐查宫女身份及事务来源，务必查清。暗卫退下后，殿内死寂，皇后脸色愈发难看。段无极紧攥我手，如画，你不该为我冒险。我以只有2人能闻的声音说，我们是夫妻，本就该同进退。那簪子是我让判下放的，皇后想借逼杀官生女废你，我便让她沾染上嫌疑。陛下罪忌后宫干政，他越急着撇清，陛下越会怀疑。段无极瞳孔骤缩，随即领会我的用意。不久，暗卫复命，捧上玉簪，启禀陛下，此簪却为皇后宫中之物，掌事嬷嬷供认3日前遗失未敢上报。另有宫女已怀2月身孕，生父未明。身孕，皇上拍案而起，好一个皇后！你敢说这宫女的死与你无关？皇后跪倒哭喊，陛下明察，是于王妃陷害臣妾，妾与娘娘无冤无仇，何必陷害？我缓步走到她面前，倒是娘娘因无其朝堂上驳您面子，又记姐姐边疆立功恩宠日盛，怕她威胁3皇子地位，才出此下策吧。皇上已不耐烦，够了，来人，将皇后打入冷宫，彻查凤仪宫宫人，牵连者一律严惩。又记姐姐边疆立功恩宠日盛，怕她威胁3皇子地位，才出此下策吧。皇上已不耐烦，够了，来人，将皇后打入冷宫，彻查凤仪宫宫人，牵连者一律严惩。皇后被拖出时哭喊不止，皇上却未再看她一眼。这场风波以皇后被废告终。段无极虽因失德被罚闭门思过1月，却因在算计中全身而退，更得皇上信任，能反将皇后拉下马，足见其沉稳智谋。闭门期间，段无极每日陪我读书练字，常问起边疆的姐姐。我读姐姐来信，灵州旱灾缓解，农业新政推行顺利，百姓感激他与段无硕。段无极听得满眼敬佩，吴嫂嫂既能行军打仗，又能治理地方，实在厉害。你也不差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这次你没慌手脚，还能领会我的意图，已是进步。以后我不能总在你身边，你要学会自己应对。段无极重重点头，眼神坚定。1月后，段无极解禁上朝，朝堂格局已因皇后被废彻底改变。3皇子失势，大皇子因曾与皇后亲近遭猜忌，唯有段无极凭借凤仪宫事件的表现与多年威望，成为众臣焦点。冬日，
姐姐与段无硕回京述职，我和段无奇去城外迎接，远远便见姐姐一身戎装骑在马上，身姿挺拔。段无硕牵缰随侍，眼神满是温柔。如画，姐姐跳下马抱住我，几年不见，你怎么还是这么瘦？哪有，天天喝你送的补汤呢。我推开他，倒是你晒黑了不少。段无硕递来包裹，这是灵州特产，还有块和田玉凤凰佩，你肯定喜欢。我接过，见玉佩雕工精巧，满心欢喜。回府后，爹爹已备下接风宴，席间姐姐讲起边疆经历，段无硕在旁补充，偶尔为他夹菜，宠溺尽显。我看着两人，愈发欣慰。姐姐终是找到了并肩之人。饭后姐姐拉我回房，凤仪宫的事是你策划的吧？我点头承认。她摸了摸我脸，心思还是这么缜密，只是别太劳心。你若出事，我和无硕饶不了段无奇。我靠在他怀里撒娇，约好明年春天一起去无相寺上香。短暂相聚后，姐姐与段无硕重返边疆，段无奇则在朝堂上愈发稳固。皇上常召他商议国事，甚至让他参与制定重要政策。一日，段无奇回宫时面带喜色，递来圣旨，皇上要立他为太子。太好了！我抱住他，这是我们一起努力的结果。他哽咽道，都是你的功劳，我定会让你成为最幸福的太子妃。他哽咽道，都是你的功劳，我定会让你成为最幸福的太子妃。册封大典当日，京城张灯结彩，段无奇着太子礼服接受朝拜，我立在他身侧，想起出嫁时他还是9岁孩童，如今已能独当一面，感慨万千。次年春天，姐姐如约回京，还带来喜讯，她怀孕了。我每日陪她养胎，教她做安胎点心，段无硕寸步不离，亲自下厨为她做爱吃的菜。我们同去无相寺上香，姐姐虔诚祈祷，求佛祖保佑孩子平安，保佑如画健康，保佑无奇成为好皇帝。秋天，姐姐生下儿子，虎头虎脑，十分可爱。段无奇为孩子取名段承泽，盼他继承父辈恩泽。我看着姐姐抱娃的幸福模样，真心为他高兴。3年后，皇上召集群臣，宣布禅位于段无奇。段无奇推辞未果，跪地立誓，而臣定当励精图治，让百姓安居乐业。禅位大典上，段无奇身着龙袍，坐于龙椅，接受百官朝拜。我穿皇后礼服立在他身边，见姐姐抱着段承泽，段无硕站在一旁微笑，心中满是激动。大典结束后，段无奇拉着我的手回到东宫。如画，我们做到了。是啊，做到了。我笑着说，以后我们一起治理天下，让百姓过上好日子。段无奇登基后，果然不负众望，他减轻赋税，鼓励农桑，兴修水利，整顿吏治，大齐国力日渐强盛，百姓皆称他为贤君。姐姐与段无硕依旧镇守边疆，段承泽长大后也去边疆历练，成为优秀将领。我与段无奇也有了龙凤胎，儿子段承宇，女儿段承月。他们懂事好学，长大后都成了有担当的人。夕阳西下时，我和段无奇坐在庭院赏花，姐姐一家从边疆回京，走进院子，我们相视一笑，无需多言。这便是我们奋斗半生换来的圆满。我与姐姐虽选择不同道路，却始终为天下太平努力，而身边的亲人便是我们最坚实的依靠。只要一家人互相扶持，这大齐江山定会繁荣昌盛，百姓也将永远安乐。